这个软软，还是你3回才好吃。吃给我也加一点。我操！你看那么小子，你把酸死！哎呀，想不出来吃饭子都是这样吃，你不懂。好珍惜哦。我就不听那个不酸。我做的还是不够味啊！我是4个饭了。再过来吃没得你了，我那这个我那个加好几斤嘛。哪个说你会飞死？是不是都想我要吃醋？